Hello, everybody.那我们会继续上个星期的这个乌加呢？我尼莱安阿修达混三哦，我们要看速度，给我们等人到齐先。人都到齐了，妈，我看一下是四个，是三个人。All right， 所以我们今天会继续做完我们这个本尼莱亚一些答复的，还有剩下的这四题的速度。All right， 然后我们看看再看，有点剩下一点时间，那我们去看一下他的这个 AC， 这 AC 呢？我已经给你们这个它的答案了啦，在后面这里。哦，虽然讲它有四题哈、哦，真正的你要看啊，你不是不需要在考试里面呢、啊，不需要做完四题啦，哎，只需要选两题嘛，那叫嘛那个如何说阿兰斯海杰说他们去过 B。OK， 好，来我们哎啥？Alright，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题的速度先。第一题速度是问你关于zaman prasejarah 的，好的，还要你们 berikan apakah maksud zaman prasejarah？ 什么是 maksud zaman prasejarah？ Zaman prasejarah 就是原始生活，对不对？原始生活，你要怎样解释？咱们 pass 下来，就问你，哎，什么是原始生活呢？原始生活是怎样的？你看呢、啊？原始生活、哦、通常哦，他们在那个山洞里面，他们都是画什么的？他们画壁画，对不对？他们画壁画，为什么他们只是画壁画呢？然后没有其他东西了呢？他们只用图画来代表哦，他们今天捕到的那个一头很大头的这个。大象、啊、他们把它记录下来，
或者是他们画哦，他们今天一些重要的事情，他们把什么画下来，而不是把它写下来，对不对？你看啊，他们全部都是用画的，所以我们解释这 zaman plus 加拉，那我们其实可以用这一个触发点去回答，也就是 zaman plus 加拉就是这一些人类，这些原始人呢，他们还不懂得什么独立善。所以你看，咱们 pass 家，我们找到的是全部都是壁画来的，没有任何的文字啊，所以你可以用这样子来回答啦。所以你讲咱们 pass 家啊，给你们可以写上去了哈。So 咱们pass 家啊，怎么关掉先？OK，咱们 pass 家啊，又啦，咱们manusia belum mengetahui 什么 dan mengenal tulisan 啊，这个就是所谓的 zaman prasejarah。对，然后咱们 pass 加拉他们有分成，两个扎哈扎曼呐，给咱们 pass 加拉，一个咱们是咱们巴杜，对不对？然后另外一个是咱们罗岗，咱们巴杜那边我们分成什么？有分成那个咱们 Paleolithic、咱们 Mesolithic、咱们 Neolithic 这三个，给咱们巴杜的时候。还记得吗？然后另外一个是 Zaman Logam，也就是Zaman Logam 咯。那第四个是 Zaman Logam 吗？这个是那个Zaman Prasejarah 的那个sequence 啦。还有印象哦，好、啊、的，这里啦，这样 Zaman Paleolithic 这个是哦。第二个是他问你Dua Lokasi Zaman Prasejarah 有两个出现在 Paleolithic 的 Paleolithic 的话呢，我看是 Malaysia，它是 the Malaysia 啊，他问的是 Zaman Prase 加的马来西亚啊，有没有看一下啊？你的这里的那个 information 先，Manic。可不缺氧啊，OK，来，So 在 Paleolithic 这边呢，马来西亚也是有这个咱们 Paleolithic 啦，哎，咱们Batu Lama 啊，这个地方呢在沙巴的丁加尤，OK，丁加尤Lembah Musi Mansuli 沙巴。乌尼亚，你这个也是很出名的，在沙拉瓦的。诶，走啊，放小一点是，那也太大了，也很看不到。行完，OK。还有哥达丹班在 Perak。啊，哥达丹班是在。Era 的，然后咱们罗岗的 location 啊，在士林哦，也是有个冷巴本让，士林哦，然后另外一个是在巴汉的苏乃等比林。
那顶格又过到怎么办？有几个啊？还有蛮多的。所以我记得我们上一次有一个练习，这个本尼埃和保护你是有问到关于罗加西怎么帕斯加拉。OK， 我觉得这个你们也必须要把它背起来了。诶，除了这个两个什么呢？像Mesolithic 啊，在 Malaysia 的，诶，就是在阿西亚等达勒的啦，我们不叫 Mesolithic 啦，我们叫好冰天。也展望好明天，然后他罗卡西你是要去背起来了啊，这个我们之前的练习里面有的，然后我们罗大里面是有，然后展望那个 Neolithic， 哎 ，Neolithic 也是有，哎，你是要去记了。你们记是每一个展望哦，罗卡西里面你说你们至少记两个起来，哎，比较安全一点的。哎，比较保守一点，记两个起来。每一个 zaman 的 location 啊 ，OK。然后第二第 C 啦，讲什么 ？Apakah nilai yang boleh dicontohi daripada manusia zaman prasejarah 啊？这个也是很常问的啦。这 zaman prasejarah 他们讲，我们可以去跟他们学习到什么 creative 啦，这些啦。而且你来，你们写上去不了，他没有讲，他没有教你 Jelas kan 哦，还叫你，他问你啊，不跟你来，你只是写你来下去就好了。他们除了 Creative 还有什么 Rajin， 然后还有什么呢？Verticali， 然后 Innovative， 嗯 ，Creative、Innovative、Rajin、Verticali 这些啦，多。Okay, 第二题，terangkan konsep tamadun mengikut pandangan 这些西方对tamadun 的认知是什么 ？Islam 对 tamadun 认知是什么？啊，所以你们可以把它写上去，所以我们尝一下的哈，这个。OK， 我看一下我可以怎么样把它缩短一点哈。西方的哈 ，OK， 好，来我们看这边。对于西方人来讲呢 ，concept tamadun， 他们怎样去衡量说那一个地方的人呢是文明的呢 ？tamadun 是文明文明社会哈 ，OK， 怎样是证明他是文明的呢？对西方来说，哎，你是文不文明呢？他怎样去？看待你，他怎样去衡量你呢？是根据你的本场白羊 ，elmu， 你的知识 ，OK， 还有你的科技，还有你的经济的发展，还有你的 social politics， 还有你的社会，还有你的 pertempatan di bandar。OK， 然后他们都很在意，而且他们比较注重这一个。Lahiria 的这个字叫 Lahiria， 说他很注重是那种外观的，像艺术啊、文字啊、法律啊，跟这个城市发展。OK， 这个就是对于西方人的看法啦。所以他们比较注重有一个 keyword， 刚我讲到了叫做 Lahiria。然后 Islam 呢，他们比较注重像 Lahiria。跟罗哈尼亚，所以他们注重外观的这个进步，还有内心的进步啊。所以我们先写巴拉的先啦哈。
Barat itu yang mulai jang na konsep tamadun ha. So masyarakat aja masyarakat bertamadun. Okay, bertamadun diukur pehengliang wei melalui tougu bukan wei ya, tougu ni de pencapaian ilmu. Pencapaian ilmu, nahu ni de teknologi, tan teknologi. Ayo leh, kalau cakap dah sih ni de jinji, ekonomi, struktur politik. Nahu kemasyarakatan. Kemasyarakatan. Hayo pertempatan di bandar. So, kita boleh dikaitkan dengan pembangunan lahiriah. Pembangunan lahiriah. Jika zilaan yang dikisilai. Lahiriah. Okay. 然后 dalam bidang semua bidang ni kamu cakap ni de wenhua dalam bidang kebudayaan seperti ni kita cakap kesenian penulisan nohoh perundangan atau undang-undang lah. Ayo pemandaran. Ini adalah dari Sifang Goja, mereka mengenai konsep tamadun mengenai. Jadi, jika anda dapat mencapai beberapa hal, pembangunan rahiria, seperti kesenian, penulisan, undang-undang, lalu anda juga ada ilmu, teknologi, ekonomi, dan juga politik perkembangan, atau perkembangan, anda akan dianggap sebagai negara barat sebagai negara yang berbudaya. 它的科技, 耳目, 经济, politic 都是成功的, 是很好的。 OK， 对以上来讲呢 ，concept tamadun 啊 ，concept tamadun dalam Islam， 嗯 ，yang dalam Islam dibina berdasarkan ，这个 叫 kerangka Islam sebagai 有个叫做 Aldin 的，听过没有？这个字把它记起来 ，Aldin 的意思叫 cara hidup 生活方式，也就是你的生活方式是怎样的。然后这包含了这生活方式包含了你的身心。 还有 rahiria 的成长 ，OK， 也 merangkumi pembangunan rahiria dan rohania。 这 rahiria 呢，你是看到的。 哎，罗汉尼亚你是看不到的，你内心那种。也说西方人啊，是比较注重那种你看到的
哦，那个地方很文明，是不？因为它有很高楼大厦啊，然后哦，它经济发展，哦，它科技很发展，哦，它是一个文明社会。可是对西方来讲呢，它不单单只是看你这个你可以看到的这个成长，然后也要看到我们人类那边社会人类的内心成长，哎，罗哈尼亚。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去看的是，这几个 Lokasi，他又问你 Lokasi 啊，这种Tamadun Awad Dunia，诶，Tamadun Awad Dunia。Mesopotamia、Mesopotamia、Indus 跟黄河，它 Lokasi 来写上去，很快，这个我讲了不1500遍了。Mesopotamia 它在哪里？通常都是在河的嘛，对不对？Mesopotamia 哪里？Mesopotamia 哪里？赶快写上去。So, Mesopotamia，它的 location 在有两条河的 Mesopotamia 比较 special，它在苏埃，Tigris，好的，苏埃，是吧？Euphrates，讲 spell Euphrates。那些布巴呢？苏奈、纽、达马顿、印度、苏奈、印度斯啦，这两个比较容易的。达马顿黄河呢，也就是你写苏奈黄河，或者是黄河，或者是苏奈姑娘也可以啦，哈。苏奈黄河。或者是有些书是写苏麦姑娘啊，就是黄河咯，黄色的意思啦，都可以。依据以下的这个损邦案哦，来区别哪里是属于哪里一个达马论阿瓦索。做出的贡献啊，这个也是非常容易，还也是讲了1500遍了的，是，快点写上去，有。来，一直讲啊。达马顿这个曼达德兰藏，曼达德兰藏是安的苏邦安舍利比呢，还有他们的 technology 的啦。
So 这个 Pembinaan Bandar Teranjang 是哪里一个tamadun 的呢？是属于 tamadun？它中多Bandar Teranjang 叫 Mohenjo-daro 啊，这个也是我跟你讲了1500遍了的 Mohenjo-daro。这 Mohenjo-daro 在 tamadun 印度啥？哎，打马顿 Indus 写上去。然后，这班纳德兰教里面呢，我还是告诉你们多一次了啊，为什么他这讲它是一个班纳德兰教呢？为什么叫 special 呢？因为它有这个什么 system kumbahan。也是有这个 system pembaritan 的 system pembentukan 啊，我不想一 system pembaritan，pembaritan 还有的 pembentukan 就是排污系统。为什么我今天是 spell 错啊？pembentukan。然后他们的屋子呢，他们所做的砖块啊，都是对，今天有点迟钝，我今天不懂，因为可能我从2点半哦，2点半一直搅到现在呢，我要死啊！OK，所以我已经搅了，不，你们自己算了，多少个小时了？从天还没亮搅到现在，所以我有点迟钝了，我的头脑现在。OK，所以我很觉得打论呢，它不单它的那个建筑哦。它不单单只有像我们有这种排污系统嘛，然后他们的那个砖块啊，打马顿印度是我要跟你们讲是他们很厉害做砖块，他们砖块哦，他们懂得去用那个达纳利亚这种粘土，这种黄色的粘土啊，他们拿去加工，也就是他们拿去倒了过后，它就变成很硬的一个砖块，他们然后他烧的这个砖块哦，每一个砖都是。依据同一个 size 的，所以他们的屋子很漂亮的，不像这边一个石头比较大的，那石头比较小的，这样粘合在一起没有，他们都是用很 standard size 的这个砖块所建造起来的，然后它的屋子可以到3层楼这么高啊，说很美的，说很有计划性的啦，所以这一个功能或者是这一个榫卯案呢，是来自达马杜印度的。然后做 roda 那个轮子啊、勺啊、八角这一些是达马伦美索不达米亚的，对不对？好像对，美索不达米亚的，没记错。美索不达米亚，你可以写上去。美索不达米亚。有 pyramid 的呢，Sphinx 是那个狮子头啊，Sphinx 是狮子头，然后登巴伊巴旦有 pyramid 有这狮子头，一定是达马顿，什么？马赛卜巴咯，对不对？古埃及啊，马赛卜巴。然后第四个有丝绸的。王希令的 compass magnetic 的大概是达马顿，黄河，中国嘛，是不是？有丝绸嘛？这个如果我讲本集答案给大啥？本集答案给大有谁呢？是谁人呢、啊？谁人的这个我讲书本案，本集答案给大是。
Egyptian kertas 呢，其实在古埃及也是有 Merseburba。OK，Merseburba。那我们讲大马顿阿啊，大马顿阿万哈。哎，我谁？不吧。我突然间看到这个啊。他们跟那个中国做纸的那个也是的方式也是一样，他们也是从那个树的那个茎啊，然后他们拿去加工，拿去吹，敲烂它，浸在水那边，然后变成他们的纸。给我们把个 das，然后这些个 das 呢，他们的功能就是去记载一些像他们的document 本丁，然后或者是一些经文。哎，text agama，然后把都们记载在这个他们所制造出来的个 das 上面呢。OK，好，我来看第三题啊，很快。OK，第三题，sumbangan tamadun Yunani dalam aspek pemerintahan dan pentadbiran kekal sehingga kini。然后他叫你 OK，第一个是叫你nyatakan hadocation。然后他的 development，然后他有问到他的 democracy 啊，我们 system democracy 有是讲做很多次，所以我讲这一题啊，关于有哪里的，你们也需要去看多一点啊，他比较多东西可以问，关于这个，尤其是在他的这个 system pemerintahan 这个范围这边呢、还有 pentadbiran 这个部分这里，他会问很多这种题目。还会问你关于 Dewan Perhimpunan 啊，或者是这个 Majlis 啦、Jury 啦，这几个问题，然后他一定会问这个 System Democracy，因为 System Democracy 民主主义啊，也是来自这个 Yunani 的其中一个那个国家叫 Athens，所以他会通常会这样子问的。我看到很多题目是这样问。当时 Athens democracy 跟现在马来西亚，我们马来西亚也是拿到这 system democracy 吗？有什么区别，或者是有什么共同点？这个是 Persamaan，还会问两种方式的 Persamaan 跟 Perbezaan。OK，然后第五个是问什么？Mewarisi sistem tamadun berbentuk demokrasi apakah kebaikan sistem demokrasi？然后 system democracy 的好处是什么？OK，来，我现在给你们一点点的时间。来去做一下这一题题目。哎，我给你们来，现在是56分嘛，我这边还有7分钟，给他们来 try 做一下先，大概4分钟5分钟这样了啊，尝试一下。我去拿我的水，来你们做一下啊。Location 我们在 Objective 这一题是有做过嘛？Locasi 哪里？维纳尼在哪里？在雅典那里啊，Greece 那里，OK，靠近老伊金跟那个老 Mediterranean 那里啊。等一下，你们要弄清楚啊！我讲多次了，达马顿 Unanio 它不是国家啊，它是一个一整带的那个一个区域的那个
文明社会，那个区域的文明社会，我们称它叫做尤纳尼，它里面有很多个国家，哎啊，那个我们叫做很多个 polis 啦，哎，所谓的 polis 是哪个的国家咯？哎，像有 Athens 啊、Corinth 啊、Sparta 啦、Olympia 啦这些。比较出名的，我们常看到的就是 Athens 跟那个 Sparta 咯。啊 ，Athens、Sparta 是以打仗为主的那个国家，那个国家，他们小孩子、女生还有男生，他们从小都要去送去那个兵营去 train 成一个兵士的。为什么那样做呢？因为他们要啊培养出一个对国家很有忠心的人民。OK， 我们这边是多少分钟啊？两分钟。OK， 我们等完这边两分钟了，然后我们就开始一下，给我们点时间做。如果你们做完的话，你们要想一下啊，这个可不可以看 democracy 民主？如果你不懂什么叫 democracy， 叫民主主义，就是以民为主的这个系统。对，我先 end 掉这里啊，大家重新转回来。